粵語中國新聞語音版，2020年12月16日周三，給我10分鐘，讓你知曉東南西北中。公曆2020年12月16日星期三，農曆庚子年11月初2日。更新時間：北京時間凌晨3時。河道電視 HOTV 不一樣的電視台。現在播報1新聞排行榜精選頭條。1湖南一患癌老人挖洞等死，當地回應不願連累孩子。新京報訊記者劉瑞明12月15日，新京報記者從湖南武岡市鄧家堡鎮派出所獲悉，挖洞等死的患癌老人已於事發當天被救出，無生命危險。現場視頻顯示，一名老人蹲坐在一洞內的潭子中，隨後現場數人合力將老人從洞中抬出。12月15日，鄧家堡派出所的工作人員告訴新京報記者，事發於12月12日，當時老人有自殺的想法。老人說自己曾在醫院檢查出來患有淋巴癌。事發時他在挖好的洞裏用小刀割腕自殺，被村民發現後報警。接到報警後，警方到達現場，當日老人被救出。鄧家堡派出所的工作人員表示，老人割腕後腕部出了一點血，被救出來後送到醫院，目前沒有生命危險。老人已被他兒子接走，目前跟着兒子一起生活。12月15日，武岡市委相關部門的工作人員對媒體稱，老人今年79歲，之前一直跟兒子住在北京，淋巴癌加重後，叫兒子陪他回來，想葬在老家。回來後，老人看上了一處墓地，請人買壇挖洞，兒子給他換新衣服後一起前往，沒想到老人撞了小刀在壇內割腕自殺。目前老人傷勢不重，已和兒子返回北京。2四子王騎着鹿場準備就緒，等候嫦娥5號回家。來源中新網。記者12月15日從嫦娥5號任務着陸場區指揮部獲悉，攜帶着月球樣品的嫦娥5號返回器即將結束太空之旅。在內蒙古中部草原的四子王騎着鹿場着陸，目前着陸場系統各項準備工作就緒，全力迎接嫦娥5姑娘平安回家。3少婦出軌快遞員，造謠者後悔我已婚，傳出去多不好。來源澎湃新聞。吳敏開始整夜睡不着，他癱坐在床上，目光呆滯地望向窗外，開完咖啡就抽煙，一包接着一包。吳敏化名，覺得他的人生在28歲這年被強制清零了，伴隨着絕望而來的，還有一種無力感。在不到20平米的客廳裡，他經常無法自控地滿屋子躲來躲去，腳步一刻若不能停，實在走累了，就擰在沙發邊，縮地癱坐到地上，用男友的膝蓋頂着腦袋，一邊回憶，一邊痛哭。今年3月，吳敏和男友離開北京，決定在杭州定居。4個月後，一段9秒的視頻和幾十張偽造的聊天記錄打破了兩人的平靜生活。視頻偷拍於7月7日傍晚，畫面中的地點位於小區東門的快遞驛站，拍攝角度由下及上，直至吳敏完全入鏡。當天，她穿着一身淡紫色碎花連衣裙，站在堆滿快遞包裹的貨架旁，相貌清晰可見。拿着包裹手機的3個男人在他面前走動，沒有人注意到，不遠處有人按下了錄像鍵。偷拍者是驛站旁的超市老闆郎斌化名。隨後他將視頻內容發到當地一個275人的車友群裡，並與朋友何源化名分析兩角捏造了一段富婆與快遞員的露骨對話，謠言瘋狂地流散。8月13日，杭州餘杭警方發布通報，對誹謗他人的郎斌何源行政拘留9日。2實時標題新聞榜一句話懂天下。國內大連港已封存涉疫冷鏈貨物涉事產品未流入市場。社會山西興縣17年級學生課間操跑操時睡死，當地成立專項工作組調查。
國內四子王騎着陸場準備就緒，等候嫦娥5號回家。國內今年5位省級反腐大將職務調整，這2位先後進京。國內中國對澳大利亞煤炭輸華正式實施禁令，外交部回應。國內反華報告稱中國強迫50萬人在新疆採棉，外交部揭批。國內雲南一辦公室主任性侵幼女提前2年出獄監獄回應質疑。國內武漢女副市長任上被拿下，疫情期間多次參加發佈會。社會姐弟被狗傷者未打疫苗老死亡父親回應重男輕女。社會湖南一患癌老人挖洞等死，當地回應不願連累孩子。社會曾參加300人婚宴的確診飛行員隔離期執飛。川航回應。社會懷疑家屬拒為網約車司機作證係烏龍，醫院給錯電話。社會少婦出軌快遞員，造謠者後悔，我已婚傳出去多不好。社會女子被造謠出軌快遞員，立案受害者追究刑責到底。社會廣西一小區保安用防爆鋼叉鎖住外賣員脖子物業，對方拒絕防疫登記已和解。國內陸媒數解放軍軍機上午3度進入台灣西南空域。國內一艙難求，姚浩預定今年中歐班列為何如此火爆？社會杭州一初中女生患狂犬病處於腦死亡，醫院家屬沒放棄，仍在治療。國內多國專家為中國點讚，認同中國在環境治理方面起到表率作用。社會全網熱議，男子殺妻留下55萬債務，9歲孤女被限制消費成老賴。圖片時隔18年，澳洲航空公司再次直飛巴黎。圖片接受隨兵作業的A 350-900客機。國內教育部不得為追求論文國際發表而醜化中國。國內駐加拿大使館提醒聖誕元旦期間赴華乘客妥善安排行程。社會男子偷情被攔屋內後跳窗身亡，案2審宣判，攔阻者刑期由10年半改為6年。圖片俄羅斯再次發射重型運載火箭，有5具推進器。圖片俄羅斯軍校展示先鋒導彈，戰略導彈全家福。圖片山東艦即將入列1週年，3字頭機號首曝光。國內香港黃大仙巨東樓現6例新冠肺炎確診病例，特區政府刊憲進行病毒檢測。國內英媒文章，中國在與美較量中頻頻得分。社會居然說中國是最大贏家。特朗普拒簽美國新國防授權法案。社會想不想飛個好玩的？飛行教員為願寄北京官廳水庫超低空飛行。社會投資1.2億元建造，為何被閒置3年，遲遲不投用？沉睡大橋背後有何隱情？社會香港2間公立醫院各有病人初步確診，一醫院有11個樣本未及時送往化驗室。社會官方回應校感一女生被多名女生抽打耳光。社會2男生同年同月同日生，同校同班同寢高考分數都一樣。社會滴滴司機闖紅燈送患兒，車內監控曝光，乘客喊快點快點。社會自謝酒量好，女子深夜酒駕男友自願頂包後卻後悔了。社會鳳凰古城出租服裝還不讓自拍，拘留。社會不堪隱形嘴怒，7旬夫婦將兒子一家3口逐出家門，還想再過幾年清靜日子。社會波蘭新墮胎法規引抗議，胎兒嚴重畸形，若不能手術孕婦被逼出國。社會211.61毫克100毫升，雲南一男子醉酒駕車衝撞民警被制服。社會超車加塞前鬥相撞，上海2司機互不相讓讓禍，雙被刑拘。社會河南老君山回應金頂平台垃圾遍地，正整改，已處罰負責人等。社會花了3351萬，遊戲角色無故消失。韓國一玩家將谷歌韓國告上法庭。社會老賴自作聰明，為逃避拘留，讓人把幼女送到法院，謊稱沒人管。社會26歲卻有60歲的脊椎。小伙長期負重物手腳，發麻差點攤疾。社會一對姐弟被狗傷，家裏未給姐打疫苗致去世。官方回應。社會印度蘋果工廠發生員工暴亂，數千部蘋果手機被搶。社會安徽太和4家醫院涉嫌套取醫保，當地成立聯合調查組。社會迷惑行為大賞，
美國男子爬上機翼走動被捕，疑似有精神疾病。這會持續20秒。男子高速上搶奪客車方向盤，停車，我要上廁所。這會數千進口牛染疫病毒究竟來自哪裡？這會印度抗議現場疑爆發新冠疫情，20餘人送醫，6人死亡。這會杭州一男子與妻子吵架，閘完 ATM 機後襲警車，我想進去蹲2天。這會黑車司機砍傷並強姦女乘客，警方嫌疑人非網約車主，通過微信聊天接單。這會微信群裏17人，除了他，剩下全是騙子。男子10萬差點沒了。這會7萬的鑽戒，價格聽成7000多元，女子買不起，竟偷走鑽戒。這會12元車費未支付的哥提醒乘客避諱，欠你幾百萬嗎？這會桂林一女子給人做擔保，唯一住房被拍賣，不知情的丈夫提出異議，法院判了。這會健客網創始人強行接管公司案做在逃，創始人已被刑拘。這會西班牙一犯罪團夥成員被捕，曾搶劫多名華商。這會互聯網聯合闢謠平台，手機信號增強，貼無任何改善信號作用。這會退伍軍人救人遇難，申報烈士未果官方，不符合條件。這會被996加班壓垮的年輕人，正瘋狂的擠進體制內。這會監控下偷走900升柴油耗子，居然倒萬億監控壞了。這會11月70城中28成房價下降，南昌太原跌幅居前。這會酒店工作人員回應浴巾布滿血跡，我第一天上班，領導在睡覺。這會長沙60歲大爺每天1斤白酒喝出橫紋肌溶解，專家都是自行停飲嘢的喎。這會多名學生集體食物中毒急壞老師，被送醫救治後一問原因，太不應該。這會兒子將已故親生父母合葬，繼母訴其侵權，法院判了。這會河南男子為逃婚流浪17年，一輛電動車讓他與親人重逢，父親早已去世，母親淚流滿面。圖片利比亞沙漠裏神秘的被遺棄飛機，這會多地出現自稱新巴客服形式詐騙，有人被騙15萬。圖片霧中飛行的客機充滿神秘感。這會杭州一男子無改證明，冒充無防護搖號購房，拘留8天，禁搖1年。3. 河媒通訊社講好何家故事，傳播中華文化。廬江書院有名何家寺，位於今廣州市越秀區西湖路流水井29號，是廣肇兩府60多個何姓家族出資合建，曾於道光、光緒年間2度重修。書院建築秀美，裝飾細膩，是廣州書院群保存比較完整的合族字書院。廬江書院始建於清嘉慶13年1808，佔地1722平方米。書院曾於道光、光緒年間2度重修，其中光緒年間的重修耗費白銀2萬多兩。書院建築之秀美和裝飾之細膩，仍令人稱嘆。曾是清代省內何氏家族子弟來廣州赴考時飲食起居和溫習讀書之地。該書院書舍為3排以及南面個別書舍，佔地約1300平方米。整體建築是大小馬站、流水井宗族字書院群中保存相對完整的宗族字書院之一。4. 歷史上的今天，1998年12月16日，美向伊拉克發動沙漠之狐行動。1998年12月16日，就在離美國會眾院開會表決是否彈劾克林頓不到20小時的時候，白宮突然對伊宣戰。隨着克林頓的一聲令下，部署在海灣地區的美軍戰艦和轟炸機向伊拉克發射了200-300枚聯合國武器核查。美國乃至全世界關注的焦點問題，即刻從克林頓彈劾表決轉移到薩達姆的生死存亡。美軍此次代號為沙漠之狐行動，在美國東部時間下午5點鐘開始，早已待命在海灣的美軍軍艦對伊拉克的軍事和安全基地和設施予以毀滅性的打擊，發射了數以百計的用衛星製導的巡航導彈。美海軍的翼 A-6P 飛機向伊軍的防空陣地發射了反雷達導彈，以摧毀對美空軍可能構成的任何威脅。隨後，
美軍轟炸機及英國戰鬥機從空軍基地及航空母艦上起飛，對伊拉克實施大規模的輪番轟炸和襲擊。襲擊開始後，美國總統克林頓向全國發表電視講話，表示他已下令對伊拉克實施猛烈、持續的多輪空襲，以懲罰薩達姆，繼續阻撓聯合國對伊拉克的武器核查。河道電視記錯 TV 為你梳理一天熱點新聞，新聞總編輯河道，播報完畢，謝謝收看。